阳光明媚的北京初冬，来到龙潭公园，看看飞檐，两只飞龙。售票处，2块钱单次入门。
Thank you.
起小船可以在底下穿梭。
地面积42.3公顷，水面积19.47公顷。著名书法家赵朴初题写原名。这是龙潭湖的全景。